什么上会使代表北投？阿伟啊，希望是伊的咖啡。我希望的是再会北投的音乐剧。以前伫个音乐剧内底呢，演唱我改编创作的《新十八姑娘》。这首歌较早是郑雨贤甲周天王伫个1936年写的台语歌《黄昏愁》。后来呢，有改作日本歌《华语歌》。1960年，文系先生甲改作台语歌。我感觉音乐就亲像大屏山这片土地同款，会使滋养无同款的文化甲艺术。即届呢，我就伫个我上心爱老车站头前唱这首歌，互恁听。